愛上談情，再愛入睡，直到想躺進陌生者的家裏。你我永遠不肯定愛不愛誰，約不約定誰？黃金廣場來分手，在時代門外再聚。你和誰結伴前來？是否比我精彩？自從前愛到現在，是哪個可一可再？你回來，你不回來，儘管天塌下來，但仍然值得與你用餘下時間談論愛。